最后主顾。三毛想当报童挣钱，好不容易在拥挤的报馆门口批到报纸，其他卖报人拿到报纸就跑。等三毛走到大街上一看，人们早已手拿报纸在看了。天都黑了，三毛手里的报纸一张都没有卖掉，最后只得当废纸卖给小贩了。一得一失。第二天，三毛一拿到报纸，撒腿就往人多的地方跑。不一会儿功夫，报纸全卖掉了。今天的收获还真不小。三毛美滋滋地坐在路边点钞票，再低头一看，刚才因为跑得太快，鞋子裂开了，脚趾头都露出来了，还是落后。三毛发现不少卖报人都骑自行车，这可比他靠双腿跑要快多了。他租不起自行车，于是赶紧租来一辆儿童滑板车，蹬着小车去卖报。突然一个警察上来拦截，儿童车不准上马路。天黑了，三毛垂头丧气地坐在路灯下，今天的报纸又没有卖掉。碰了钉子。三毛见有个小姑娘给别人打扇也能挣钱，便也去买了把蒲扇。有个阔老爷过来，三毛忙上前要给他打扇，那人不要，可三毛还是卖力地在他身后扇。阔老爷恼羞成怒，唰地打开一把大折扇，又收拢扇子，朝着三毛的脑袋狠狠地打了一下。连锁反应。阔老爷还要打三毛，不料扬起的扇子打在身后的关老爷头上，关老爷怒火冲天，举起手杖要打阔老爷，没想到他后面站着个杨大兵，一闷棍正好敲在杨大兵的头顶上。杨大兵可不好惹，他一脚踹向关老爷，关老爷和阔老爷只得点头哈腰，一个劲的赔不是。汗水之过。三毛见一个时髦女郎经过，就紧跟在她后面替她打扇。天太热了，三毛累得满头大汗，他挥手擦掉额头上的汗水，一不小心汗水溅到了女郎的衣服上，女郎转过身就是一巴掌，三毛被打得眼冒金星，他气愤地撕烂了手里的蒲扇。